大家好，欢迎收看 Inspire 2教学视频之首次飞行。在开阔的室外环境下，打开机箱，取出飞行器，将两块电池沿导轨安装在电池舱，听到咔嗒声后，检查确保电池弹出按钮完全弹起，短按再长按一次，开启遥控器，快速按机身电源开关五次，退出运输模式。可根据箭头对应位置直接安装云台相机，按压住电机锁扣外侧的弹片，将电机锁扣旋转至四个箭头处于同一直线，按照箭头颜色安装好桨叶，捏住锁扣上端，不能转动则表明安装正确。如果电池温度低于15摄氏度，在飞行器开启后，电池会进行自动加热。将移动设备与遥控器连接，进入 DJI Go， 这里我们以美国首为例进行演示。在 APP 中检查飞行器状态列表正常后，将两个摇杆同时下拉到底部，向内掰动，桨叶转动后将摇杆回中，向上轻推左侧摇杆即可起飞。起飞到1.2米高度时，机身自动变形，升起起落架。操作时拨动左边的摇杆，可以控制飞机的升降及顺逆时针旋转。右边的摇杆用来控制飞机的前后左右运动。降落时，飞机可自动感知离地高度并放下起落架，待起落架完全放下后才可降落。如果采用自动降落、严重低电量降落以及自动返航降落时，飞机的下视传感器则会自动进行地形检测，识别不平整地面、水面、树冠、花丛等不安全降落场景，并停止降落，等待用户操作，保证飞机降落在安全平稳的位置。待螺旋桨完全停止后，取下桨叶，快速按机身电源五次，可直接取下云台相机，将飞行器拿起或放置在平面上，进入运输模式，电源自动关闭，按下电池弹出按钮取出电池，将飞行器放入机箱，一次完整的开箱飞行操作就结束了。感谢您的收看。